这个小男孩叫金浩然，12岁，喜欢踢球和画画，充满想象力。原本他有一个完整的家，但7岁那年，母亲抛弃了他，离家出走。父亲在外打工，突发脑溢血，奶奶1年前离世。生活的不幸似乎总喜欢捉弄这个年幼的孩子。这个年轻帅气的小伙叫何华杰。2018年，他遭遇了一场严重车祸，醒来以后，胸部以下完全失去了知觉，小到余生只能在轮椅上度过。乐观顽强的他也没能抵挡住泪水的喷涌。23岁，本是一个迎接无限可能的年纪，却因为突如其来的意外，对未来充满了无助和恐惧。这是 B 站纪录片《人生第二次》的片段，刻画了几位普通人在经历人生重大转折后，如何不惧未来重启人生的。纪录片发起的话题，你喜欢现在的自己吗？引发了5万多条评论。今天我们也来聊聊这个话题。我们经常听人说，人生就是起起落落，有风有雨，也有晴空万里，所以要乐观豁达，开心最重要。但在遭遇人生重大变故的时候，我觉得没有人能做到波澜不惊，全身而退。这种改变人生轨迹的打击，不是仅靠几句鸡汤就能消除的。心理创伤的阴影可能是几个月、几年，甚至一辈子都消散不去的。心理创伤最早引起人们的注意是在越南战争的时候，美国打了败仗，再加上他们国内反战情绪达到了高潮，经历了战争残酷的退伍军人，回到家还要面对公众的谴责甚至侮辱，他们的精神状况就可想而知了。一些人睡眠紊乱，情绪激动，脑子里经常闪现战争时的画面。后来经过心理干预，心理医生提出了一个诊断名词：创伤后应激障碍。在经历了一些超出常人经验的事件，比如失去亲人、父母离异、考试落榜或者长期遭受虐待等等，虽然事情已经过去了，但大脑总是闯入性回忆过去，怎么都忘不掉，而且每次回忆都伴随着痛苦的无助感，就像伤口虽然愈合了，但那道疤一直留在心里。有一位成功的女性叫谢丽尔·桑德伯格，她是 Facebook 首席运营官，2013年还登上了《时代周刊》，被评为全球最具影响力的人物之一。生活上还有爱她的丈夫和2个孩子，完全是令人向往的 A 加人生。但幸运不总是眷顾某一个人。2015年，桑德伯格与丈夫戴夫度假旅游途中，戴夫从健身器械上摔了下来，不幸离世。突如其来的意外让桑德伯格很长一段时间都处于崩溃状态，任何鸡毛蒜皮的小事都可能成为引爆情绪的导火索。有一次学校有个亲子活动，这在之前都是戴夫去的，现在桑德伯格只好跟朋友菲尔商量，看能不能找个人代替戴夫。刚开始桑德伯格还比较理智，但说着说着他就哭了，抱怨道：“我只想要戴夫。”这时菲尔也说了一句： A 选项已经没了，我们必须上该死的 B 选项。后来桑德伯格把自己从心理创伤中走出来的经历分享到一本书里，书的名字刚好是菲尔所说的 B 选项。书中提到了积极心理学之父马丁·塞利格曼的3P 理论，就是说人们在遭受不幸和打击之后会陷入3种负面情绪的陷阱，影响复原的效果。第一个陷阱是个人化，就是把坏事的原因怪罪到自己的头上。当医学报告显示戴夫的死因是跌落导致的头部损伤时，桑德伯格觉得如果自己及时发现，戴夫可能就不会死。这种愧疚感让他整天以泪洗面。虽然身边的亲戚朋友都尝试安慰，但他始终走不出来，而且最常说的一句话就是对不起，我很抱歉。很多人在受到重创时都会有这种心理，比如父母离婚，孩子会觉得是不是自己不听话；感情破裂，也会有人觉得是不是自己不够好，不够理解对方。就好像有了这种情绪，他们才能找到一点点心理安慰。后来该书的联合作者亚当·格兰特告诉他，自责不仅会阻碍他的生活重回正轨，他的孩子们也会因此受到影响。这时桑德伯格才意识到，只有自己先停止自责，才有可能帮助身边的人摆脱阴霾。第二个陷阱是普遍性，就是觉得不幸会影响到生活的全部。戴夫去世10天后，桑德伯格重新回到了工作岗位上，但起初的一段时间完全是一团糟。很多次开会的时候，有人向其他同事提问，桑德伯格就突然插话抢答问题，而这么做只是为了想证明自己还有用。在经历重大变故后，人们的思想和精力完全被悲伤占据着，也就没法全身心去做其他事儿。在这种情况，频繁的走神和出错是在所难免，也情有可原的。如果还用之前的标准来要求自己，就会产生强烈的自我怀疑，觉得什么事儿都做不好，也就是掉入普遍化的陷阱。第三个陷阱是持久性，就是觉得不幸和负面情绪会影响一辈子。有一个叫情感预测的研究，研究人员请一些学生想象自己分手了，并预测2个月后的伤心程度，然后又找了真正分手的学生，让他们报告2个月后的感受。结果显示，真正分手的学生要比想象的学生更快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往往会放大消极事件对自身的影响程度，就像身体的免疫系统一样，大脑也有免疫系统。比如大脑会丢失一部分细节，只保留事件的大致情形，以此来弱化回忆时带来的负面情绪。不过我们常用的一些表达，比如永远、一直这些，会产生心理暗示，
让我们把自己封闭在持久性的陷阱中。在上面的3个陷阱，小伙伴们应该能找到一些摆脱心理创伤的方法。下面我们再系统的总结一下。第一步，尊重自己的感受。当负面情绪产生的时候，人们一般会压抑自己，故作坚强。但你会发现你越是强忍着情绪，心里就越难受。这个时候让你难受的不只是情绪本身，还有衍生出来的感觉。为自己的悲伤感到悲伤，为自己的焦虑感到焦虑。正确的做法是改赌为输，让情绪发泄出来，哭出来、喊出来都可以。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尽管让自己任性一点。有过这种经历的小伙伴就知道，发泄完心里真的好受一些。这种接受式应对的策略比防御性应对能够更快地促进创伤后成长。第二步，想想更坏的结果。乍一看这个建议有点不友好，但真的有用。亚当在开导桑德伯格的时候就说，如果大夫在开车接送孩子的时候冠心病发作呢，那样是不是就可能失去3个至亲了？这让桑德伯格觉得情况不算最糟。感恩之心抵消了一部分负面情绪。这种认知重评的方法会让人对事件有不同的认知和解释，产生一种可控感，内心的承受力也会变得强大。第3步，建立合理的期望。上面提到，人的思想和精力被悲伤占据后，是没办法全身心投入其他事情的。这个时候不能假装什么事都没发生，还以之前的标准要求自己，难免会出现问题。问题多了就会自我怀疑，觉得自己一无是处，不再自信和积极，这样会加剧问题的出现，产生恶性循环。正确的做法是多一些自我同情和接纳，把自己看成是大病初愈，降低工作生活的标准，并且经常鼓励自己，多给自己积极的心理暗示。第4步，建立更深的关系。如果2个人有相似的遭遇，那么他们更容易产生亲近感，这是创伤后成长的5个表现形式之一。视频开头的荷花节在遇到一群轮友后，互相吐露心声，分享经验，鼓励安慰，很快让他重拾了对生活的希望。所以在事情发生后，不要封闭自己，而是多跟朋友交流，或者找一些有相同经历的人互相倾诉，这样不仅能让自己摆脱创伤，还能用共情的力量帮其他人走出来。第5步，寻找生活的意义感。研究发现，那些报告负面事件和痛苦挣扎的个体，他们的人生意义感更强。不难理解，只有意义感才能让他们在逆境中坚持信念，相信自己能够在未来获得更宏大的人生奖赏。所以一个人的意义感比较强，他们也能更好地获得创伤后成长。把注意力放在当下和未来，去赋予人生新的意义。曾经留下的那道疤也是一枚勋章，历久弥新。而多年以后看着这枚勋章，你会把让你哭过的事情笑着说出来。最后我们再来看看纪录片中的他们是如何开启人生第2次的。小男孩金浩然入住了梦想之家，在体育老师摆件的助养下，逐渐消除了对母亲的怨恨，也通过体育变得坚强和乐观。荷花节在轮友的帮助下逐渐找回自信，大家一起约定自驾前往西藏，路上的每一步都是常人难以想象的坎坷，但最终他们见到了宏伟的布达拉宫。经历了人生重大转折的他们，都坚信现在的自己依然是最棒的。我们有什么理由不喜欢现在的自己呢？对吧？